上期阿伟不是给大家盘了奥特曼中评分最高的五部作品吗？说是五部，其实是有九部，因为其中有很多是并列排名。比如排名第五的是有着 9.0 高分的泰罗和艾斯，排名第四的是 9.1 分的戴拿和赛文，排名第三的是有着 9.2 分好成绩的泽塔和孟比欧斯，排名第二的是 9.4 分的盖亚和奈克瑟斯，而排名第一的呢，则是在特利迦完播以后评分突然被拉到 9.5 分的迪迦。那既然有评分高的，自然就有评分低的呀。不过有意思的是，评分高的有很多都是并列高分，而评分低的呢，貌似没有一部是并列的，可以说是低的各有千秋。废话不多说，本期阿伟就给大家盘一盘奥特曼中评分最低的五部作品。第五部欧布起源，大家要知道欧布可是有着 8.8 分的好成绩，但是欧布起源呢却只有 7.0 的评分。为什么都是欧布差距就这么大呢？首先，欧布 TV 剧的剧情主线非常连贯，几乎没有什么槽点，而且还有很多诙谐搞笑的情节，让人看着非常轻松愉悦。同时，欧布在剧中的形态之多也让很多人大饱了眼福，力量借到手软，形态多就算了，人战力还一个比一个强。除此以外，欧布作为远古50周年的纪念作品，还第一次使用长镜头特效，让很多人看到了奥特曼变身的完整过程。总之，欧布的优点还是比较多的，但相比之下，欧布起源的剧情设定就一个词可以概括，那就是混乱。看完以后，你根本就不知道编剧想表达的是什么，而且在人物战力的设定上也非常迷。咱别的就不说，第四集戴拿一出场，切换强力形态后打起巴利西普，那就犹如砍瓜切菜一般轻松。然而到了第11集，阿古茹和盖亚在各自对战巴利西普的时候，不仅表现吃力，甚至最后还在满能的状态下，双双被巴利西普打回了人间体。好家伙，看到这一幕，不光阿伟惊了，连弹幕都全部惊呆了，这是要毁 B 王和盖亚的名声啊！你得支棱起来呀！除此以外，大家都知道高斯是慈爱的奥特战士，可在欧布起源第六集中，当巴利西普侵略加农行星的时候，人戴拿和欧布都前去对敌了，而高斯的人间体武藏呢，居然在一旁淡定的看戏。好家伙，我说武藏，要不要给你买桶爆米花呀？看来仁慈的是高斯，跟你武藏没有什么关系啊。总之，这部剧槽点很多，而且戴拿的战力被无限捧高，而盖亚和阿古茹则被削弱的很离谱，所以评分低也是有道理的。造孽。第四位银河 S 评分 6.8。 其实对于银河这个评分呢，很多人都有不同的看法，有些人觉得银河 S 并没有那么不堪，还有些人觉得呢，银河 S 已经不能算是奥特曼了，看起来就跟假面骑士一样，而且为了玩具销售可以说已经到了丧心病狂的程度了。抛开李唐光尴尬的演技和一些违和的玩具不说，银河 S 剧中的设定也非常让人难以接受。比如银河在第一部里战力有多强大，大家都是有目共睹的，可到了银河 S 有了维克特利的助阵，银河的战力反而被明显的削弱了。不仅如此，银河 S 中防卫队的设定也可以说是非常寒酸了，就几辆面包车，连架飞机都没有，可以说是一点牌面也没有。不过这也不能怪远古，毕竟经费又紧张了嘛。第三位银河，没错，奥特曼评分最低的五部作品中，银河一人就占了两个名额，银河 S 6.8 分，银河 6.7。 那银河为什么评分这么低呢？阿伟汇总了一下，大家基本上吐槽的都是以下几点。第一，就是男主李唐光的演技双扑街。什么意思呢？就是李唐光要颜值没演技，要演技没颜值，所以李唐光这个人间体首先就不讨喜。但颜值这个东西咋说呢，其实李唐光要是不难看的话还是挺帅的，好吗？我的样子是不是很挫啊？除此以外，银河的场景也有点寒酸，基本上全剧的战斗主场就在后山那一块，少有房屋建筑，所以战斗起来给人感官刺激也很一般。不仅如此，银河中还有各种奥特曼黑化，而且还没有多少铺垫和剧情支撑，就跟闹着玩一样。不过其实银河还是有很多人喜欢的，只能说是各有所好吧。毕竟是在当年远古拍完梦比优斯以后，时隔七年后再次拍摄的 TV 剧，可能在经费方面确实也有自己的苦衷吧。但是该说不说，银河的主题曲那还是相当哇塞的。第二位罗布，说到奥特曼中的低分作品，那罗布必须得榜上有名啊！因为自从罗布2018年上映以来，评分一直是作为奥特曼中最低的存在。目前罗布的评分稳定在 6.1 分。不过这部剧虽然叫罗布，但主要还是以罗索和布鲁这两兄弟为主。同时这部剧的剧情主线则是放在了凑家和罗布兄妹上，也就是走的温情路线。而这个风格呢，其实也不是不好，只是如果拍得不好的话就会不好。你这不是废话吗？除此以外，在罗布剧中还直接将防卫队给舍弃了，怪兽可以大摇大摆的在城市肆意破坏，就很离谱。总之这部剧有人觉得从头到尾毫无亮点，就是一部特摄版的家有儿女，但也有人觉得很温馨很好看，也很轻松幽默。这里阿伟只能说罗布心菜各有所爱吧。最后我们揭晓奥特曼中评分最低的一部作品，毫无疑问那就必须得是咱们的令和迪迦特利迦了。目前特利迦 5.3 的评分稳居奥特曼系列作品倒数第一，而他的出现呢也拯救了罗布的最低评分。如果阿伟没有记错的话，之前罗布的评分貌似也是五字开头，可特利迦播出以后，人罗布的评分都上到 6.1 了，简直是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啊。而特利迦之所以评分低，一方面是毁在了过度致敬上，里面的人物设定包括特利迦的身体数据和技能名称基本上都是复制粘贴了迪迦。除此以外，特利迦的文戏也是被很多人疯狂吐槽的部分，尤其是一开始开心超人天天斯麦鲁斯麦鲁的挂在嘴边，让人听着就烦。斯麦鲁斯麦鲁，我受不了了，
不仅如此，一开始看似埋下伏笔，名为露露叶的花朵，结果到了最后它就是单纯的一朵花而已，几乎没有任何寓意和隐藏，不免让人多少有点失望。总之特丽迦这部剧槽点是真多，尤其在贴上丽和迪迦的标签后，缺点更会被对比放大。但是有一说一，特丽迦的打斗部分那还是相当精彩的，毕竟坂本浩一在打斗方面那还真没怕过谁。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内容，欢迎大家指正补充，关注我带你了解更多奥特曼。